台湾属于海岛型环境，受到雨量分布不均及地形限制，再加上地狭人稠，除面临水资源课题外，还有废弃物处理及资源回收，有待我们努力克服。比如说我们资源回收，好，表面上我们这个东西呢有去处了，得到了一个回收了，但是呢后面衍生出来的这个水污染的这个部分有没有办法能够妥善处理，或者它的空气污染部分有没有办法妥善控制。其实资源所代表的意涵相当广泛，尤其是现今社会非常重视永续发展的议题，再加上生命周期评估的观念，对于环境的要求已趋于多元化。我们保特瓶回收的成效非常好，我们回收率100%，甚至超过100%。当你做成纺织品以后呢，没有人认得这是 PET 的材质了，而且它常常会是混纺，所以你等于只回收了一次。所以我们应该更加全面的检视，让废弃资源有个适当的去处，并且加强资源循环利用过程衍生二次污染的控制能力，以及提升再生产品的品质，让资源回收再上一层楼。资源回收是很好的事情，很有好事情，而且是有必要的事情，但是一定要注意，要看清楚它的全貌。